Кинешкин знает!其实太阳落山之前我就来了，之所以没来找你，是因为怕打扫青蛇。这次就看这蛇有没有运气逃出我的物质山。你不是不爱看电视剧吗？从哪儿学的布置陷阱？小时候我从福利院长大的，老有大孩子欺负你，总得想点办法教训他们吧。刚才多亏你跟鬼说话，吸引了他的注意力，我才有机会安排的。 我跟鬼说话，你都听到什么了？我以为你会趁着酒精大骂我一番，结果没想到你自己反省了。我作为你的男朋友，应该我更呵护你才对。之前是我做的不到位。骗鬼的话，你听听得了。但我说的话不是骗你的。 我越想平衡好你跟思琪的关系，我就越是笨手笨脚，感觉做什么都是错的。本来想压制情绪，不去打扰你工作的，但是又怕你会觉得我冷落你，想你了给你发了那么多语音你都不回我，我又跟自己生气，想着你在生气呢，我又去刷存在感。总之，你不用这么肉麻。 我隔夜气顶多就一天，两天，一个周顶头了，再多气了就容易长斑，犯不着。你今天能来陪我，我已经不生气了。真的？那可惜了，我还有让你开心的绝招没用了。是什么？你把眼睛闭上。 酸甜口的，吃起来有那个糖醋里脊的感觉。你的绝招这么接地气啊！喜欢吗？我就知道你会喜欢。你这几天都累瘦了，你多吃点。谢谢你啊，这么贴心。这是我爸长大的巷子，鬼是肯定没有，但是蛇虫鼠蚁还是有的。 但你别担心，我陪着你。你要在这陪我一起过夜？当然，我得好好表现表现，不然我当男朋友的资格都被你夺回去了。那，可是我只准备了一个帐篷。我就睡那儿，就一点点地方就够了，绝对不及你。你还是回去吧，我刚刚那个跟鬼说的，不完全是醉话。 你比鬼更让我有压力。什么压力啊？我们在一起的这段时间，我觉得还没有思琪了解。但你也给我准备了粥和巧克力，你也在了解我。但是我会莫名其妙的吃醋。你吃醋说明你在乎我。你要是无所谓，我才会更担心。我还是一家人。我早就说过了，一家不是我们两个在一起的阻碍。 我有很多莫名其妙的缺点，你还没有发现呢。好了，就凭你想当优秀设计师这份执着，就足够打动我了。更别说你还有那么多优点。我爸爸给我上过最重要的一课就是，人不管遇到多少挫折，都不可以丢弃自己的梦想。我现在最简单、最直接的梦想，就是得到你。
到，你吃的用了什么词儿？我想不到比这更准确的词儿了。我担心我一犹豫，你又躲得远远的。我已经失去过很多东西了，所以我逼着自己变得更强大，就希望有一天遇到一个真正对的人站在我面前的时候，我可以牢牢地抓住他。生一切抱歉。